中国同日本举行了四年来的首次高层安全会谈，向着修复双边关系又迈出了一步。由于领土争端，中日两国之间的关系受到严重的损害。中国外长助理同日本副外相星期四在东京举行了一日的会谈之后，双方都说希望继续改善两国的关系。日本副外相杉山俊夫说，自从去年日中首脑会晤以来，双边关系逐步取得进展，但彼此仍然对对方的安全政策存在着顾虑。中国外长助理刘建超强调，中日两国互为重要的邻国，而且都是地区强国，因此对话具有重要意义。日本共同社报道仲引述防务省防务政策主管铃木笃郎说，日本希望就早日启动中日海上联络机制一事交换意见。